幸福来得太突然，都有点不习惯了，一口气把自己吃成了大胖纸。嗯，真香。吃完马上把旁边欺负你们的南瓜头蛇王给盘了，贴着边边给他包围过去。呀，鹿被刚复活的猪猪小蛇挡住了，原地转圈等待一会儿，成功连接尾巴。下面的棕色蛇王也是欺负你们的，正好让他跟南瓜头蛇王做个伴。王冠蛇王也想来凑个热闹。去你丫的！趁宝藏屋的大门还没关，赶紧吃口美味的糖果。这也太刺激了吧，差点就凉凉了。哎呀，刚刚的南瓜头蛇王去哪了？就进去吃口糖果的功夫，蛇王居然就嗝屁了。不管了，继续给怀里的两条蛇王压边瘦身。小伙伴们，这两条蛇王有欺负过你吗？如果有哪条蛇王欺负了你，一定记得告诉我哦，我碰到了都会帮你盘的。给两条蛇王每个安排个小单间，节省压缩时间，看我如何一步步把欺负你们的蛇王盘成一团团香喷喷的肉饼。对了，同款好玩的游戏我就放在下面咯，喜欢就点进来一起玩吧。一会儿的功夫，两条蛇王都已经乖乖缩成一小团了，表情包蛇王率先缴械投降了，棕色蛇王估计也坚持不了多久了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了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喽。